嗨，朋友们，今天我又吃外卖了。今天我点了麻辣烫。通过这个视频，你可以学到一些蔬菜的词汇、味道的形容词以及一些地道的表达。那我现在要开动喽。现在我要来打开这个外卖，看看里面有什么。这个袋子被系上了，我要打开。这个里面有一副餐具。这个袋子里面有一个一次性的筷子，这个黑色的是一次性的勺子。在吃麻辣烫的时候，勺子是必须的，因为我要用勺子去舀汤，去喝汤，把汤舀起来喝掉。这个白色的是一次性纸巾，是擦嘴的。但是我感觉这个一次性的餐具看起来质量不是很好的样子，它不一定是干净的，有可能不太卫生，所以今天我就不用它了。我自己准备了餐具，这是一副金属的筷子，这是一个金属的勺子。这个餐具可以反复的使用，只要在每次使用之后清洗干净就可以了。这是一个拉链，我把拉链拉开，就可以取出里面的餐具了。我先放在旁边，等一下使用。现在我要打开这个盒子，这是一个塑料的盒子，它上面有一个塑料的盖子，我要打开它。在盒子的里面还有一层塑料袋，它看起来有一点点油，所以我现在需要先将我的头发绑起来。这是一个皮筋，我在吃饭之前通常会用这个皮筋把头发给绑起来。这是我的头发，我在整理我的头发，然后用这个皮筋绑起来。好，现在我已经绑起了我的头发，这样在吃饭的时候会方便一点。好香啊！给你们看这个汤底，这个汤底只有一点点的红色，因为我点的是微辣的。在中国点麻辣烫，你可以点微辣、中辣或者特辣。如果你只能吃一点点辣，你可以点微辣。如果你可以吃再多一点辣，你可以点中辣。如果你非常非常能吃辣，你可以点重辣。但是呢，如果你完全不能吃辣，那么你可以点番茄味道或者清汤。我来拿出我的筷子和勺子。我先来喝一口汤，这是一口汤。这个汤喝起来有一点咸，也有一点辣，同时还有一点甜。因为这个汤的里面加了一点糖，所以会有一点甜。这是一根牛筋面，一根面。
它吃起来软软的，软软的，很 Q 弹，Q 弹。这是我第一次吃煮过的牛筋面，我觉得还挺好吃的。这是一片土豆片，土豆片，一片土豆片。它原本是一个土豆，切了之后就会变成一片土豆片。这个土豆片吃起来有一点脆脆的，脆脆的。这是一根蔬菜，蔬菜，它是油麦菜，油麦菜。它现在已经被煮得很软了，很软了。这个蔬菜被煮得很入味，很入味，就是很有味道的意思。这是大头菜，大头菜，煮过的大头菜。在中国，这个菜会有很多种称呼，在我家这里会称它为大头菜，还有一些地区会称它为包菜，包菜。这是鱼丸，鱼丸，它是用鱼肉做的，外面裹了一层面，所以吃起来会很鲜。鱼丸很鲜。这是我最爱吃的面条，它叫黄面，黄面，因为它是黄色的，所以叫黄面，黄色的面条。这是金针菇，煮过的金针菇，它是白色的，吃起来脆脆的。它吃起来脆脆的。这个是豆泡，豆泡，它是豆制品，它是豆制品的一种，里面吸满了汤汁，吸满了汤汁。这个也是丸子的一种，但是我不知道它叫什么。它的里面有夹心，有夹心，外面是一层白色的面。我不是很喜欢吃它，所以平时我不会点它。但是今天我买的这份麻辣烫里，突然出现了这个丸子，可能是老板不小心放错了。这个东西叫做蟹棒，蟹棒，它这一面是红色的，这一面是白色的。虽然它叫做蟹棒，但是里边并没有螃蟹。它也是用面做成的。我发现了一片火腿肠，这是掉了，这是火腿肠。这个火腿肠被切得很薄，只有薄薄的一片，非常薄。它被煮得太软了，我不是很喜欢煮过的火腿肠。好了，我今天吃的麻辣烫里面大概就是这些食材。你们知道它为什么叫做麻辣烫吗？其实我们可以把这3个字给拆开，麻辣烫。麻是我们吃起来感觉嘴里麻麻的，是因为在麻辣烫里面加入了花椒。花椒这种调料会让我们吃起来感觉麻麻的。辣是因为里面加了辣椒，辣椒吃起来辣辣的。烫是因为这个汤很热，非常热就是烫的意思，所以麻辣烫就是吃起来很麻，吃起来很辣，吃起来很烫，非常通俗易懂。很多人喜欢在麻辣烫里面再加一点糖或者一点醋，我也很喜欢这种味道，
很多中国人都喜欢吃麻辣烫，是因为它很美味，也很方便，也很便宜。当我们点外卖的时候，一碗麻辣烫通常只要10几块钱，甚至比坐在店里边吃会更便宜。所以很多人喜欢点麻辣烫的外卖，比如我今天点的这个就是外卖。好了，我现在要继续吃了，因为它等一下就要凉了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，请点赞加关注。那以后我会制作更多的类似的视频。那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